把书给我，我不会给你的，除非你杀了我。哼，我当然要杀了你，只是我不想把书弄脏。你还是乖乖的主动把书交出来。你是灵异？<笑>是的，你现在应该死而瞑目了吧。 这种感觉怎么那么熟悉啊！怎么回事？我的魅力在减弱。 双天炼，果然是上古神器，威力无比呀！等我们集齐了十方神器，那整个天下也尽在我们之手。哦，当然。众弟子听令。是。守住上山各个入口，连一只苍蝇也别给我放进来。是。报野天回去禀报圣君，看他要如何处置。是，护法。